1994年3月7日，台湾邦交国贝里斯当时副总理巴洛来台访问，会见当时总统李登辉。李总统登辉先生下午接见贝里斯副总理巴洛一行时指出，吸引投资和增加工作机会是促成社会进步的条件之一。濒临加勒比海的贝里斯人口20万，曾于1987年与中共建交，2年后又与我复交。去年底，贝里斯撤除驻华使馆。一度传出中贝关系再度动摇，如今两国签下加强合作意愿的联合公报，正好粉碎外界揣测。1999年新台票改版纸票点名应该放什么度，争议不断，一直到3月7日，中央银行总算公布新台票的多样。原来国父和蒋公的肖像依然存在，只不过蒋公搬家了，从现在的1000块和500元的钞券上搬到将来要发行的200块上面去。现在的1000块正面改成以教育为主题，500元也改成以体育为主。不过将来50元纸钞将取消。